俄乌战事正酣，中亚两个小国又打起来了，而且未来有更大的风暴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冲哥看天下。昨天有网友跟我留言说，讲讲中亚两个小国打仗的事儿呗。我当时觉得没什么大不了的吧，就是边境冲突而已。我说我先查查资料，看了双方的战报资料，发现这场冲突规模可不小。吉尔吉斯说我有65人被打死了，塔吉克说我35人被打死，吉尔吉斯说我妇女儿童都被你们打死了，塔吉克说我的清真寺和学校都被你们轰炸了。除了受伤的人之外，有更多的人流离失所。在吉尔吉斯的公报里面说，有13.5万人被迫搬离，他们甚至把9月19号定为自己的全国哀悼日。打仗不是说大家拿着菜刀往前冲，而是说飞机、坦克、大炮、装甲车都上了，沿着漫长的国境线噼里啪啦全面交火。再说两个国家打什么呢？这比较明确了，就是说陆上国家开战通常是为了地盘。两国之间呢有一片争议的区域叫费尔干纳，这里呢历史悠久，当年也是名城，非常有名的。但是他们加盟苏联以后，斯大林有一个招叫分而治之，地儿这划一块那一划一块，把这国家的人迁到那边去，都不听话的话就迁到西伯利亚。于是他把费尔干纳这块盆地就一分为三，分给了塔吉克一些，分给了吉尔吉斯一些，哈萨克旁边也分了一点。分了之后各方都不服气，觉得这块地儿都是自己的。除了土地之外，还涉及到水源、能源等等这些。我估计他们一看，哟，你们俄乌为了历史问题、文化问题也打起来了，那我的地盘我也要争回来。所以为什么我们说要和平解决领土纠纷，或者说按照继承的一些事实不要往前倒。如果大家都讲50年前、100年前、1000年前的话，那世界非乱套不可。但无论如何，他们打起来了。打起来，大家可能还有点迷糊，说吉尔吉斯、塔吉克到底在哪儿呀？你看地图哈，就是中亚，就是从我国新疆往西不远的地方。那儿当年在汉朝的时候属于是西域，张骞通西域是吧？而且对西域呢，后期在汉武帝时期也曾经有过战争，和宝马有关。这宝马里面有大宛是吧？那是汗血宝马，大宛名城产的马不得了。汉武帝对他这里的马，很喜欢，想要点，对方不给。后来闹来闹去，双方闹僵了，就派了一个杂牌将军叫李广利，不是李广哈，李广利。李广利和汉武帝他们家有亲戚，打仗不行，乱七八糟事儿倒是还可以。打了2次，第一次失败了，第二次呢是费了9牛2虎之力，损失了大量的人，等于是惨胜。胜利呢甚至都不是直接打下来的，到那儿围了大宛之后，当地的贵族发动了叛乱，说以当地的宝马为人质，和李广利谈，说你要是不和我们谈啊，我就把马全杀了，我也不给你。这就是因为宝马，因为大宛也是我们很熟悉的一个词汇。我记得在三国杀嘛，三国杀里面是不是有大宛呀？那是著名的宝马。三国杀我也玩过哈，剧本杀最近没时间，也没怎么玩过。好了，那个不扯别的。再讲到后来，这些地方还是长时间也属于是我国大清的版图。但到了19世纪，大清是自顾不暇，国力衰弱，俄罗斯人来就把这块地儿给占了。占了之后，在苏俄革命之后，斯大林呢就把这些地儿给拆来拆去，这是苏联的一个传统，斯大林的手腕，就说你们有民族加盟共和国，我把地儿给你拆了，他就把费尔干纳这块盆地拆给你一块，拆给他一块，最后弄的什么呀？最后弄的是各家都有矛盾。行啊，你需要矛盾，那就需要中央政府来协调。所以说在整个苏联时期，各民族各加盟共和国矛盾不断，但是中央政府一声令下，这事儿就解决了，不让你打你就不敢打。但是苏联解体以后那就不一样了，解体之后他们缺一个共主，说双方一直为了边境问题啊有些纠纷。但前些年呢，世界的主流还是和平发展是吧？大家先谈谈做做生意，或者说你好我好，搁置争议也不错。但现在俄乌战端一起，这两个国家他们的民族主义者也坐不住了，说祖宗的地儿咱得拿回来啊，所以就开战了。
而开战的时候，正值他们的总统在萨马尔罕参加上合峰会，两国总统赶紧见面，给国内协调。普京呢也给他们见面协调打电话，算是暂时战斗停下来了。但是我们知道，战端一起，仇恨拉开，很难这么完全的停下来。这里也算是中亚的一个火药桶。我们再想想，旁边还有亚美尼亚和阿塞拜疆也动起手来了。所以说，战斗它有一种涟漪效应。这里投下一个石子，其他方面也会有些动静。现在这两个国家以后也可能因为边境地区现在结下的仇恨，时不时的来一轮，打一轮谈一轮，谈谈打打又一轮，这也可能是以后中亚国家的一个现状。那么好在呢，俄罗斯对此也有影响力，中国呢在上合组织这一框架下，也会在尽量可能的能力范围之内，帮着各国能实现和平解决。但是真正能够和平解决、放弃争端，还是要靠他们自己。好，今儿聊到这儿，下期再会。